最近很流行买国补苹果16来扩展内存，128跟1TB 价格相差好几千，一粒小小的硬盘价格已经炒到上千了。不过不用担心，512GB 性价比一样很高，一样很香，配合 iCloud 的云空间完全够用。我们原机的硬盘一定要打磨才没有风险啊！清理焊盘杂质，怕硬盘装不平整。专用焊油适量，不宜太多。512GB 硬盘上吸球，再加热归位吸珠，350度热风吹一吹，摇一摇，冷却后装机刷系统，整机做保压做气密，得到一台全新紧扩容的苹果16 Pro。